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贾梅。今天是11月15号，我现在在房车里，刚起来。老李啊，早上起来熬点粥，他去买点油条，我起来炒个菜就行了。我们现在在的位置是烟台荣城，在荣城一个这个公园的停车场。这个停车场的环境挺好，我们到这来看天鹅来了。正好这位有一个大哥，我们旅行当中认识的，他给我们做向导，领我们出去玩。一会儿今天他还会过来。我现在为啥起这么晚呀？我在做视频。哎呀，这视频昨天晚上我到了房车就睡着了。这个年龄大了，这个觉啊，到时就得按时睡觉，所以视频也没做出来。我现在做了，现在挺晚了，那我也得起来，把饭做了，把那个菜炒了。老李做好饭了，我炒菜，炒完菜，吃完饭，我们出去玩去，回来了，喊我呢。这是在。荣城的一个停车场，这边是个卫生间。现在我这个房车呢有很多不合理的地方，这个大哥现在告诉我必须要改一改。我现在也想改改这个房车，但是没有木匠，现在找不着木匠，因为这后边太不合理了。重新做一下。木匠现在目前没找到。到现在我还没吃饭呢。一人吃嘛，吃完再吃饭。还有我们简单的吃了点饭，熬点粥。我们在这也没买到早点。这个大哥呢，看着我的房车非常不合理，他领着我们找木匠，把我这个房车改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开车就要走。我看不合理也是没有，是不是？对呀，是不合理，确实不合理。是不是大哥？大哥的房车布置的井井有条，我的车就是乱的。我要学习大哥。我们在九江，我跟大哥是在湛江认识的。这个链子在地下呢。我出去买那个什么，中午没做饭，我出去买了点饭，买的臭豆腐，买的油条，你和弄上它。臭豆腐来了。今天我买了点臭豆腐，买的烤冷面，买了一个饼，买了油条。今天中午这是我们的饭。这是这个呢？就是豆腐脑。这是中午我们也没做饭。懒，我发现我懒了。老李忙了一上午，吃臭豆腐，油炸臭豆腐，啊？我没吃那玩意儿。我现在来的炒冷面，我来的臭豆腐，一个烤饼，油条。今天上午，怎么给我整这么黑呢？早上起来，我让他去买早点去了。他说没卖的。我走到那儿就是个早点铺，我就问了，我说哪有卖早点？他说你让你对面就是早点。我一看真是早点。这个房车呀，后边布局特别不合理。现在这个大哥现在给我1.05米，量一量，1.05米的项杆是这样。不是80，540是吧？怎么的？咱兴趣帮我们是没有这个筛子吧？没这个筛子吧？你这干才不细弄，你弄两下筛子多难看。没事儿，现在凑合上，没事儿，我都凑合上，我只要旅行能走就行了。啊，还不也能练一下呢？呀，你爱那点怎么的？他不用。你今天三万是？你我几块净赚1.2万不是？你现在你是在不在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亏了1万不得已，还剩1万过里头是。但是高压也使用不了，
一米二不得，你看大眼儿，大眼儿上生肚板怎么使都行啊，就选咱就选这两张肯定得行啊，对不对啊，啊就是这两个张仔就是扩两板儿多些两板儿不得，咱就想点高眼，不得就想点高眼啊，想点高实施高眼，高眼去不了老个价格还不啊，高了一米价板高了，这不是才干三了个一点几八十八十十的一米一百一点二一点二，要是要是一米多两米不两个多平方足够的使不了，咱生下小的小小的走也行啊，你也是请人家还行，你如果一点不堵都不挪行，就怕你咱还得腰子也高，还得怕腰子堵不堵，哎，没事，指定高。我那个我这个房车呀，特别不合理，就是那后边做饭，放个就是炊具都放不了。哎，大哥这个比较合理点，专门领我到这儿来看看板子，这一直这两天一直在为我这车在跑呢，开的车到处找板子。你看这大哥，你说大哥多好，车，大哥建议我还改一下，因为好多地方不合理的地方。大哥的建议我非常觉得非常合理，我也打算这么照办吧。大哥一直在为我这个买板子在跑着呢，我才用了大哥的建议，是吧大哥？好好好好，